还是我们农村的猪肉味儿安逸个。成都那些真的好看，味道没得我们这好。八百来福秋，坐的，坐那张这个的。你看嘛，你们这些老公公老婆婆，人家也是老公公老婆婆要教媳妇乖呀、啊，你们这些老公公老婆婆也要教媳妇打牌。哎呀，教媳妇打牌是正常的了，是不是嘛？二两年的媳妇专门不打打牌子了，给你弄生生。哎呀，弄生生。你们别搞。我们。哎，要得要得。
是我们农村的猪肉味儿安逸个。成都呢也真的好看，味道没得我们这好。我们这几天仅有猪肉味儿吃，挨到挨到的吃。那碗是鱼，这碗是毛血味儿。嗯。耶，我这天天吃猪肉味儿要长胖的。你吃饱没有？我才吃饱了，又是长胖的一天。